王一博高温集训，书写热血篇章。王一博高温集训，书写热血篇章，期待85号车手发挥。近日 ，China GT 珠海站赛程官宣，王一博再度出征珠海国际赛道，井号车手王一博 YIBO 再度出征珠海国际赛道。酷暑湿热天气下，他开启高强度集训，反复打磨走线、刹车、换挡等专业技巧，全程全力完成多轮赛道训练。练车 Vlog 真实记录下他备战的艰辛，衣衫被汗水浸透，尽显对赛车的赤诚热爱。从赛道新人到成熟 GT 车手，多年坚持皆靠汗水积淀，期待85号车手赛场平稳发挥，斩获亮眼成绩。当赛车场变成时尚秀场会是什么样？大家好，我是黎春正，今天带大家来看看我们的男孩们是怎样在摩托车赛道上大秀时尚魅力的，特别是那位8号选手，简直酷到没朋友。好了，话不多说，我们马上开始吧。赛车场变成秀场，王一博与 F1 车手的不务正业时尚经。去年 F1 狂飙飞车将 F1 重新带回大众视野，掀起了一阵现象级的赛车文化热潮。影片中，布拉德·皮特饰演的桑尼·海耶斯以70年代复古硬汉混搭松弛老前锋，美式牛仔与低调奢华单品相得益彰。片中虚构的 Exp 车队身着 Tommy Hilfiger 定制赛车服，让这个美式休闲品牌被重新定义为兼具专业度、功能性与未来感的赛车风格载体。利落线条与高级质感并存，拓宽了赛车穿搭的边界。而今年春节档《飞驰人生3》再度引爆赛道潮流，沈腾饰演的张弛身着干练黑色赛车服征战高原拉力赛，专业赛车装束既适配严苛环境，又尽显拉力车手的硬朗气场。两部影片一呼一应，让赛车风格真正走进日常时尚，成为备受关注的流行趋势。这种借助虚构影视叙事完成品牌风格重塑的方式，恰恰印证了赛车运动的发展理念。如今的赛车文化早已不局限于赛道之上，更延伸到线上、时尚及日常生活方式中。事实上，赛车运动早已超越单纯的竞技范畴，成为融合速度、科技与潮流的文化符号，而穿搭正是这份文化最直观、最易被大众感知的载体，成为连接赛道与日常的重要纽带。一个常被忽视的事实是，赛车运动中，车手往往需要频繁公开露面，从赛前发布会、媒体采访到赛后颁奖、品牌活动，车手的每一次亮相都是个人风格的无声展示。当我们将视线从银幕拉回真实围场，便会发现，一场更动人的时装秀早已悄然上演。这里没有固定 T 台，却有最具个性的穿搭者；没有刻意编排，却有最自然的风格表达。更重要的是，如今的赛车观众早已不满足于只关注赛道上的毫秒之争，他们渴望了解车手的日常喜好、穿搭品味，渴望与偶像建立生活方式层面的共鸣。那咱们首先就来聊聊我们最心爱的王一博吧。把赛道穿进日常。2026小米中国超级跑车锦标赛 China GT 上海站赛场之上，85号车手王一博再度以职业车手身份驰骋赛道，用稳定表现完成比拼，让更多人看见他对赛车的赤诚与专业。很多人知道他是演员、歌手、车手，却鲜少知晓他是一名真正的职业赛车手。这份赛场内外的双面人生早已融入他的穿衣风格。私下里，黑色高领打底叠穿运动 T 恤，高腰白裤随意系腰带，
慵懒中藏着讲究 ，Sporty Rich 标签再贴切不过。巴黎时装周 Loewe 造型，香奈儿杭州大秀黑白穿搭，都在证明，真正的低调，从不是无物可秀，而是见过繁华后的从容选择。尊敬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最近越来越觉得王一博真的把赛车场都快变成时装秀现场了，尤其是他和 F1 车手同框的时候，那个气场真的完全不像普通明星。不得不说，王一博现在真的越来越有那种又酷又高级的感觉了，而且他最近很多赛车风格的穿搭真的帅的让人忍不住一直看，所以我最近也顺便整理了一些很有一博赛车风格的衣服和小配饰，链接我放在评论区下面啦。喜欢这种酷感觉的话，大家可以自己去看看哦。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第二，周逸然帽子一摘就是另一个人。这次虽未出战2026小米中国超级跑车锦标赛 China GT 上海站，但场边的他依旧是围场里不容忽视的存在。作为演员，周逸然的赛车身份鲜少被熟知，他并非跨界玩票。2025年10月上海8小时耐力赛，他驾驶22号赛车登场，排位赛跑出稳定圈速，跻身明星车手行列。赛道的专注也影响其穿搭，私下他是个帽子控，毛线帽、棒球帽、渔夫帽色满柜子，戴上是安全感，摘下是赛道上的不管不顾。这种反差感恰恰是他最迷人的地方。平时习惯躲进帽檐的低调与内敛，一旦踏上赛道，便立刻切换成全力以赴只想赢的竞技模式。第三，帽子一摘就是另一个人。这次虽未出战2026小米中国超级跑车锦标赛 China GT 上海站，但场边的他依旧是围场里不容忽视的存在。作为演员，周逸然的赛车身份鲜少被熟知，他并非跨界玩票。2025年10月上海8小时耐力赛，他驾驶22号赛车登场，排位赛跑出稳定圈速，跻身明星车手行列。赛道的专注也影响其穿搭，私下他是个帽子控，毛线帽、棒球帽、渔夫帽色满柜子，戴上是安全感，摘下是赛道上的不管不顾。这种反差感恰恰是他最迷人的地方。平时习惯躲进帽檐的低调与内敛，一旦踏上赛道，便立刻切换成全力以赴只想赢的竞技模式。韩东君，老车与旧衣都是时间的味道。CTCC 冠军车手、演员、老式汽车收藏家韩东君的头衔里，收藏二字最耐人寻味。那些上了年头的机械，在他眼里从不是冰冷的物件，而是能诉说过往的老朋友。他甚至会亲手拆解翻新老车，享受这份与时光对话的乐趣。这份对经典的执念也悄悄爬进了他的衣柜。Burberry 格纹羊毛夹克、工装牛仔裤，踩过无数路的皮靴，都是他的心头好。不追新，不赶潮，舒服、耐看，像自己就够了。第四，刘易斯·汉密尔顿 Lewis Hamilton 围场里的时装革命家。如果 F1 有最佳着装奖，汉密尔顿无需投票。从 Jacques Mus 全黑西装到 Calvin Klein 全白 oversized 套装，从 Burberry 水晶国旗外套到 Pharrell Williams 定制 LV 夹克，他从不满足于不出错，每一套造型都在讲述故事。向黑人文化致敬的象牙白西装，融合巴西风情的丝巾，摩纳哥的街头优雅。对他而言，时装是态度、文化与身份的延伸。第五，夏尔·勒克莱尔 Charles Leclerc 地中海式清爽简约，摩纳哥的阳光写进了他的衣品。勒克莱尔偏爱米色系亚麻套装，无领开襟衬衫，
用最轻柔的色调营造毫不费力的松弛感。身为 APM Monaco 大使，他深谙配饰之道，银色项链与戒指是简约造型中的点睛之笔。他亲自参与设计的法拉利联名丹宁套装，宽松剪裁与细致车线，完美复刻了他的穿衣哲学：清爽、简约，毫不费力。第6，乔治·拉塞尔 George Russell 从乡村少年到英伦典范，曾经的时尚门外汉，如今是围场内的学院风代言人。作为 Tommy Hilfiger 全球大使，他的衣橱被卡其裤、格子衬衫、中性色系填满，但真正的风格密码藏在腕间。作为 IWC 万国表品牌挚友，他常常先选定一枚工程师系列腕表，再决定当日整套穿搭。经典、中性色，永不过时，是他写给自己的时尚答卷。第7，周冠宇沪上少年的奢潮美学。从上海弄堂走进 F1 围场，这位沪上大少爷的穿搭始终在线。克罗心夹克迭代各式戒指， Rick Owens 版型长裤上身，奢潮混搭被他拿捏得恰到好处。他酷爱球鞋收藏， Nike Kobe 系列， Rick Owens 暗黑款皆是心头爱。包括他选择24作为自己的车号，也是为了纪念偶像科比·布莱恩特。奢潮、球鞋、敢穿，正是他最鲜明的风格标签。第8，奥利弗·贝尔曼 Oliver Bearman 英伦新锐，干净少年感。作为 F1 备受瞩目的年轻车手，今年强势开局，凭借稳定发挥，助力哈斯车队攀升至车队积分榜第7位，个人也累计拿下10个积分，成为新生代车手中的亮眼黑马。贝尔曼自带干净清爽的英伦少年气质，日常穿搭以简约纯色 T 恤、休闲衬衫、修身针织衫为主，线条利落，配色低调，不刻意张扬，却自带高级感。年轻、阳光、沉稳，是他最鲜明的风格标签，贴合新生代车手的清爽与朝气。第9，安德烈亚·基米·安东内利 Andrea Kimi Antonelli 意式利落，低调质感。Kimi 这位来自意大利的新生代车手，2026赛季如同黑马一般杀出重围，一举拿下2个杆位，目前稳居车手积分榜首位，用实力证明了自己的天赋与潜力。他的穿搭自带意式简约质感，偏爱基础款上衣、合身裤装与低饱和色系，注重面料与剪裁，整体干净利落，低调耐看。不追逐夸张潮流，只保留舒适与质感，像他的驾驶风格一样沉稳、专注，极具潜力。第10，叶一飞用极简从容自持。当聚光灯转向勒芒24小时耐力赛，叶一飞的名字已成为中国车迷的骄傲。作为法拉利官方车手，他在2025年随 AF Corse 83号车组问鼎勒芒全场总冠军，将5星红旗带上萨尔特赛道最高领奖台。在穿搭上，叶一飞选择了一条与 F1 车手截然不同的路径，实用主义与简约并行。他的日常衣橱以纯棉卫衣、功能性夹克和运动鞋为主，这是耐力赛车手的职业本能。因为漫长的赛程，频繁进出车舱，让功能性成为优先级，但简约不等于随意。在 Mans Uno 举办的超跑生活节活动中，一身简单的扎染外套搭配白色休闲裤，就能衬托出他沉稳内敛的气质。这种在实用与正式之间的自如切换，恰如耐力赛本身，不追求瞬间惊艳，但求在漫长时光中保持从容。第11，卡勒罗万佩拉 Calero Vampera 跨界新生，在未知赛道上优雅冒险，
后芬兰车手卡勒罗万佩拉在2022年新西兰拉力赛上以22岁01天的年纪打破 WRC 最年轻世界冠军纪录，成为芬兰自2002年后首位 WRC 年度冠军。之后，这位2届世界冠军暂别拉力赛场，转战超级方程式，上演着赛车界最具勇气的跨界转型。他的风格也从粗犷的拉力硬汉蜕变为清爽干练的方程式新锐，恰如他的职业生涯，依旧冒险，却换了一种优雅姿态。他的跨界探索同样亮眼，2023年亮相 Formula Drift Japan 惠比寿站，首秀便夺冠，尽显超强车辆掌控力。如今围场中的他，常以简约卫衣搭配双肩包，低调而专注。这份内敛是征服过冰雪与沙石的强者在全新领域重新出发的谦卑。他的穿搭与职业生涯均未定型，这份充满未知的未完成感，正是他当下最动人的魅力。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这期时事通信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来活力，再见。